有一位广西的网友啊，他是防城港上司10万大山那边的，这2天就是给我发信息啊，因为他看我经常熬这个中药嘛，然后他就说是他本人的情况是脊髓空洞症，就是说花了有20多万吧，然后基本上也就是倾家荡产，就是也在打听一下有没有比较高明一点的这个中医师。其实我这个都是吃老家的，但丽江这边好像听他们说也有一位很厉害的医生哦。其实我吃了这么多这个之后啊，包括我平时看关于这方面的一些讲课讲堂，然后呢就是说主要还是一个心态的问题啊。其实很多有时候他就是说是自愈啊，通过他的药力啊自愈，就像有的说是真正的病他是治不好，能治好的他就不是病啊。总的来说还是取决于心态吧。然后刚好我有时候跟其他的一些主播连线呀，有些网友啊也是给我送了点小礼物啥的。然后如果要是说反正也不多啊，这一点就是说我也可以这个就是相互的一个一臂之力吧，是吧？因为我们也时时刻刻在得到很多人的帮助。但是这有些时候说什么东西都不方便啊。然后明天都快过端午节了，待会儿搞好之后就去市中心，丽江市中心菜市场搞点狠货。骑车8公里多到丽江市区搞狠货，好久没吃这个什么所谓的这个鱼腥草山珍野味了，想搞一点。自行车就放这儿了，就不锁了。这里好像还不是很大的菜市场，我听他们有的人说，难道还有更大的是在哪里呢？搞狠货了啊！好像没人。老板，你这土鸡有吗？土鸡有。怎么卖？32块的，还是要25块的？1斤啊？1斤。32一斤的。是什么土鸡啊？山上土鸡。哦，你那个鸽子呢？鸽子30块一只。30一只啊？现在涨价了吗？没有涨嘛，卖这几年了嘛。这样子啊？哦。不能优惠点？不能优惠，你这个只赚2块钱而已。上次我们买的好像20。20的货没有。没有。是不是的？几年了这回？几年了？30是吧？行，我买点蔬菜过来啊，待会儿再买。可以杀吗？可以杀。就搞点这个大蒜。好，12一斤哦。这种呢？那个15。15啊？好，也哪一块？这个4两4块8。2个大蒜4块8。这个3两圆一点，2两汪汪的，这个算5块。啊。这个小米3块多，8块钱。
啊，好，这香菇怎么卖7元一斤。 ？7元啊，来一点吧。炖香菇，这边的山药就是都是粗的，我还特意到这里来买细的。好，就这个吧。多少啊8块。 8块，挺贵的这边。够卖的。那行，来一个吧，帮我来一个好一点呗。这个要好一点是吧？放权？啊？放权还是不放权？帮我全部弄干净，谢谢啊。放这里面就好了。还没说的。还有一天的拍了。这一只大概有多重呀6两左右。 6两左右啊。哎呀，6两30块，就差不多是多少呀7两吧。？4、7、28。7块多。7块多1两。哇，揣着60、70一斤啊！这个人嘛，本来补身体啊？很补身体吗？不是。回来了，路上又是狂风暴雨啊！在地上都湿了，只是没有积水了。哎，来搞啊！这个头上就不要了，讲究的人。这大蒜有点不好剥哎。搞2块。这个很多。这里都坏掉了。这个用水多洗几遍啊。6两啊，其实也不小了啊。我里面外面都洗了好几遍，都洗干净了。在吃的方面真的是很讲究的。然后就把它放到这个里面，开始就是说，过道水嘛，然后放点醋，除个臭，是吧？去腥味儿。放点盐巴。这样效果要好一点啊！现在就过道水，这个泡了一下午的水，它不漏水了呢。这是之前的那个罐罐。哦，这个焯水好了啊。哦，有点烫哎。但是他这个没给我硌掉，真的是，哎，这么大一块。哦，这，哎，这么大，这个不要了，这个我搞不了，吃不了。大蒜、生姜。
不下呀。放点这个花椒少许，辣椒少许，差不多了。这个也测量不了是吧？太深了，这道工序就免了。这是姐给他表演才艺了。哎，好像又有点漏水了，倒点这个核桃油，多大一点？反正是个光棍，对吧？这过到水的这个上面还有层油了啊！人要忠心呀，火要空心呀。掏空了它，这个火才上得来。有点感觉了啊！哎呦，太香了，嘿嘿，滚烫滚烫的这儿。差不多了，炖了2个多小时啊，放点盐巴啊。这个为什么吃的时候放呢？它这样盐巴放进鲜一点。再搞点这个老抽，派上用场啦，上个色。它这个鸽子煮出来太白了，所以说，哎呦，感觉这是不是倒的太多了？开始一个人吃饱，全家不饿了，亲爱的朋友们。我一文化人，废话尽量少说啊。直接些，给这一锅狠货上一课，嘿，是不是啊？哎，一杯在手，嘿嘿，喝遍地球啊！今天喝着这个不一样了啊，嘿嘿。这个汤是大补啊，嘿嘿，是不是啊？我在那里买的时候，那位店老板大叔他说，这个吃了的人都会飞起来，嘿嘿，太烫了，到时候就飞到天上拍视频，给朋友们陶醉陶醉一下，是不是？还是很烫的啊，这个咋整呢？先给它尝上一口汤啊。这个铜杯它不够热啊。就是这个味儿，喝了3口汤，人有点飘了。哎，讲究的人，哎呀，没有筷子，哎，这个咋弄呢？哎，1、2、3，哎呀。这个盖子搞到脚上去了，导致脚的味道，是吧？这个海南的朋友们都闻到这个鸽子味儿，是吧？这个老刘又在云南吃鸽子了，
先就逮一块山药啊，哎，是吧？这个酱油放的太多了，有点套。哇，炖趴了啊！现在吸氧也吸下了，是吧？哇，这个玉龙雪山上的风景啊，好像只有白云陶醉了啊。说是这2天感觉它这个云彩比较多啊。感觉这个山药要好吃啊，比白沙好像，难道他们这个品种不一样吗？还是哪回事？关于昨天那个野味儿啊，野生兔，网友鹏鹏他说，搞个笼子里面放点鸡蛋，兔子最喜欢吃鸡蛋，也不知道是是不是啊？哎，有点老，哇，这香菇呀，脆，趴中带脆，今天就没搞饭，不吃饭啊，主要就是这个吃这个。哎呀，这算不上狠货啊，算不上。明天让朋友们知道，过端午搞点什么叫狠货啊？什么是孤儿是铁打的啊？哎呀，我天啊！哇，陶醉了，有点飘了。先放里面搞只腿子，是不是？嘿嘿，这骨头啊，不能扔，这里面还有骨髓。熬粥，小爪子啊。这骨头还挺脆的，我准备搞点龙虾吃的，但是想想还是搞点天上飞的，是吧？老是搞水里游的，啊，
信不信？待会儿很多朋友要说，这是看老刘视频这么久，今天才是真正的最豪狠的一次，最狠货的一次。这低调，这不算狠货啊！碰一个。回味无穷，痛快。这个鸽子的腿呀、翅膀都吃了，但是身上它这个肉啊，吃了一点儿，感觉这个肉不怎么好吃，知道吧？有股味那种，哎呀，感觉就是不爽啊，所以说就没吃完。明天继续熬点汤喝一下，这样是吧？哎，吃饱喝足啊，饭后白不走，活到99000。那边还有一对情侣在那里，这个小树林子里面，嘿嘿，看一下昨天那个野山兔，他有时候，饭后一水果，葡萄啊，美女变老婆。好久没吃葡萄了，这个葡萄颜色很浓的。吃这个葡萄，我就想起在湖南骑行的时候，有大山村里面有一位大姐，自己在酿这个葡萄8+1，真的很经典。其实他酿的特别好，知道吧？他就是在8+1那个里面工作，然后自己就会酿了。很甜的，喂蚂蚁啊！等会儿就一觉睡到公鸡我哇哇叫啊！在饿的时候再去那个白沙古镇搞点狠东西。我们夜晚见，朋友们。